大家好，我是林，今天要来玩的是3D 令，应该是像素啦。我要看一下我武器库。喂 ，Hello， 给我开呀。你要吃面包吗？这样煮好吃。不要。那几人咸上去哈？还是这个比较好啦，吼。那边是拜这个有比较好吗？喜欢吃茶叶蛋。对，感觉。面包吗？这个应该很好。什么一个烤肉啊？没心再吃猪，吃条猪去都是这样的。再试所以不给他吃。来大鱼大再试要吃什么？你看我编辑护甲，护甲不用啊。他爸爸不可以吃肉。skin。要不然你爸爸不可以吃肉。当你爸爸死了，你再等就算你爸爸死了到哪边？哇，我的披风5片你给他吃自3片，没有吃是不是一直跌倒？跌倒来啊？这可以上重跳。跌倒都被刀了。好的。然后就是这里，天堂花园开始。吃多了。天堂花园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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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啦！好累啊！红格什么啊？红格什么弓？那，米粉要吗？谁好像有？有烟哈，这样子的。谁买啊？这人家买的。他买在下午吃的。哇，我还是很饱了啊，都不用吃午餐啊。等一下那饼干啊，里面啊，我俾多一杯多送的又一餐。加点多的咸粉。喂 ，Hello， 快点！那两边睡觉。别超过4笔。哇，一天的火币会死啊！这个是心理作用啊，我昨晚哪是火币？没有，我真的。我看了就会睡了。没有，你灌2、3次就不会了。会死啊！没有啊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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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很好，一直跟从哪一次空空的？啊？我哪来玩？多少钱啊？我把糖啊，这里张糖吗 ？OK。爆你头哦！我今天没有洗碗呢。你浪费我时间。你看，我今天没有洗碗。你给你洗快点，给那个屁呀，那大狗。快点去洗。不管不管。吓死了。来，这样多冰块。还浪费我时间，每次假的要死的，胖小贝。你不要讲你的狗最后2给我喝完。对呀，没有啊，我都没有甜的，我喝酸的。他意思是讲叫我去洗碗了。我包头。呀，做工了啊。怎样？洗好了嘞，是吗？哇，他这样大功啊！冰多。啊，这样子我1年的冰棍有这样多啊。冰多。我1年冰块有。3小时。3小时啦，这点我忘了。够我们到。还早得很。阿姨有3000多呢。他没有看过咩？那30多件的鱼。没有，我讲你有3000多跟你拿，不是借。拿，我跟他很熟咩？跟他有钱。人家老婆站在那边哦，没有讲话是没有讲话哦。谁是我？我们现在在哪里？开车喽！好，等我，要菜包喽！
开过组装。哎，多去记呀。我竟然是老鼠屎。不可圆圆。朋友哎，你在干嘛？阿玲，最后一拱啊！你要好了。还不要啊？不要人了。为什么啊？我刚后来被隔壁冰起来，有两个啊，这个。我的哦。你呀，你呀，我懂了。刚刚这样是吗？那个红溜冰那一排。刚刚这样是吗？它对面哦。会了。哎，那个霓虹灯。就是那个这鱼我看不到脸。好报吗？你不用转3点，然后就是出来。看到红冰下去那边。那小心跟这边。啊！我竟然输掉了。以前的大众银行。这个是这个花园这个楼啊。啊，在香港那边。新的啦，这已经银行那个了。我的爸！上面。你还有什么？我能买到这个位置。哎，给你踩我哎！我不说你。后面呢？还有啥水可以？不是，听到你要问什么水啊？他讲你没有踩到。没有人在搭绳。高丽哦，我从来没有踩到搭绳哦。男同事啊你？我从来没有踩到。万劳哎！就看你要什么了解，还有什么好抽？还有什么就来哦。连北不完了呀。可以，看你还有什么？餐冰呀，餐冰啊，餐冰呀。做餐冰呀，我吃蛋糕了，吃蛋面。好，掉了吗？好多啊。对，你我。好，掉了多啊。有人要租，一直电话来。哎，我家那个人啊，不要租，也不要卖，我说你怎么？每个要空3天呢。你好贵啊！哎，这是原来你是太饱啦。哎，真的，不要卖，我要租啊。我看你6块的东西，它很灵活，是很好了的。我有一点没有，最好吃就是那个纸巾啊，神经病，那个12块小小的。你讲的在我最喜欢吃纸巾。有钱的，有钱就认定 ，OK？也知道哦，12块你不会买这个给我们吃的咩？等下我再去，我买给你这，我买给这。哎，耐心吗？没有出来啊？到了。哎，我记你啊。怎么那就没有哎？要打半夜拍我在哪？快一点啊，给他。羊爪痛了是吧？没有，哎，你不要笑我了，你不要笑我。我阿哥没有叫阿哥回去哦，麻烦你们用用。哎，不要笑我了。冷静。哎呀，我要洗那个牛奶桶啊，牛奶。哎，咖啡有水准吗？你讲你放心，我的水一定有水准的。可能狗皮不够咯，少了一点，狗皮不够，狗皮。很少有香港收蛋啊。2个搭档都没有卖，2个搭档没有开。如果是你有会开，那开了。自己拿。哇！冰厨有蛋糕，哎，冰厨还有那个。冰厨有蛋糕，是哪位？好好。小宝还讲冰厨有个人在做过。多啦，广告。你他到哪一间都有卖的，那保护吗？我人。最底楼的那就是了。那我给你25块。啊妈，那个小朋友赶紧给啊！大家帮我年底打广告。嘴巴。哇，有那个什么嘞？我还要分4、5口哎，还要口都吃完了。羊炖啊！你这也是淘宝买的？淘宝买了。不用浪费神经病，100多块我可以买10个。啊，那你拍的是哪块？也是厚的。我那种你要吃什么啊？我都没有吃的。没有人要啊，电话的，我都不会花。谁做的？不要，你看我都包完了，你看你们那没有包完。可是我的就很明白。那也不会裂里面啊。它第二季爆掉，炒面炒虾。是很会浪的。哎。哇！
神经好了，啊，这么投入啊你？因为他所以他就包。哇！出神了，完蛋！虽然是有点神经吧，也是还。你看，是因为我一直这样放我闪现，有不了。你就溜了。妹，你什么？我男朋友骂我。真的会用才不到2个礼拜，你要包的。这种情况人家不是练外面那个，他们在练机关里面那一层都很奇怪。因为我都跟你讲了，你不明白的那个。不然我这个也没有完了。我跟你讲，灭到不要跟之前。那张我看到。我会说很死。我们有变呐，啊！哎呀，这种不小心呢。放弃。对呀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此结束了，再见。